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哎，谢谢啊。每次都能在这遇见你，认识一下，都是邻居。你好。这个你帮我照顾一下，拜托了。别动！那这帮算咱俩的啊，一人一半。一人一半什么鬼？你把我画得挺帅的，你竟然连我公号都背下来了。我就是想给我那一半找一个更好的主人。其实我第一次见你，我已经挺喜欢你。